聚合，气氛都向前走，风雨无阻，真诚心一刻，踏稳脚步，肯定自我，相信真理是永垂不朽，尽显我命格由，抉择修道始终不放手，梦想忽视到开拓，争先气候继往深细水长流。真诚心一刻，踏稳脚步，肯定自我，相信真理是永垂不朽，尽显我命格由，抉择修道始终不放手，落下故事到开拓，趁先气候继往深细水长。暖阳笼罩千般美，游子天涯浮生醉，踏上道途不悔，心思方觉何为真善美。牧童归家笛声吹，声声催促为了谁，师徒真心相约，真情相对，誓言莫违背。有时候总有困难伤人心扉，徒累在飞，是心在碎，莫要言退，自己都远飞，是守候，立下身志，走千山万水，引领众生顾家归，报恩了缘，慈心永沾光辉。当要好好的感受，真理灌溉心开阔，念天恩师德，时时求是，一起群力策，书本旅程互交流，安抚心灵的伤口，从此蜕变以后，学会珍惜因缘的聚合，气氛都向前走，风雨无阻，真诚心一刻，踏稳脚步，肯定自我，相信真理是永垂不朽，尽显我命格由，抉择修道始终莫放手，梦想忽视到开拓，趁先气候继往深细水长。
够电了哎！哦、oh,，OK。在线上的各位天选大德，大家好，今天后学来学习恭送波罗波罗蜜多心经，观自在菩萨行深波罗波罗蜜多时，照见五蕴皆空。度一切苦厄，色利子，色不异空，空不异色，色即是空，空即是色。受想行识，亦复如是。色利子，是诸法空相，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。是故空中无色，无受想行识，无眼耳得生意。无色声香味触法，无眼界，乃至无意识界，无无明意，无无明尽，乃至无老死，亦无老死尽，无苦集灭道，无智亦无得，以无所得故，菩提萨埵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因无挂碍，无挂碍故，无有恐怖。远离颠倒梦想，究竟涅槃。三世诸佛，依般若波罗蜜多故，得阿耨多罗三藐三菩提。故知般若波罗蜜多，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无上咒，是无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实不虚。故说般若波罗蜜多咒，即说咒曰。揭谛揭谛波罗揭谛波罗僧揭谛菩提萨婆诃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第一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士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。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不及毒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门，九莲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燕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混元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。朵朵金莲去超生，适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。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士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。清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鲤三十六元将，
浮缓离关紧随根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归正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判，往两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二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悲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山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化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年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绪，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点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不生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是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不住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归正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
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时空一空再空三空四空五空六空七空八空九空十空手，恭送弥勒救苦真经第三遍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亲，灵宝齐鲁灵山地，莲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阵四川王朝星，偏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十字点神兵，云雷震开悟极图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奴，九连圣驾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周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去，本源古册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佛影山前对河童，婴儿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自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修听邪人胡说话，尧舜羿马殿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道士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朝救众生，救苦天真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锦领三十六元将，五百灵官紧随跟，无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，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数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山阳弥勒真，吾皇敕令记下身，收服蓝颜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婴儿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两遍得超生，持念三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
修持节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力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时候，一叩在叩三叩四叩五叩六叩七叩八叩九叩十叩首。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名，弟子赵长云，请各位红师弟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回向于张正宇前贤，祈求诸天仙佛菩萨，调解患者与他所有有情众生，无形大德的恩怨，令其解冤释怀，助其减轻病痛，病魔折磨之苦，得以早日康复，身心健康，福慧增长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真佛。谢谢师姐，谢谢释如前贤导读，也谢谢各位点传师、各位灵任及各位前贤大德们一起诵经哦。晚安，大家晚安。没有感谢前贤慈悲啊，可能我们后天的慈悲，可能各点方式慈悲。不领任晚安了，优秀的前贤晚安了。各位点方式，各位领任，各位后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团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优秀的前贤们，和大家晚安晚安。习讲师啊，晚安。明天见前贤晚安，王希柳前贤晚安。